闭上眼睛，耳朵竖起来。一个女孩在车站等车，看到旁边有人用手语向一个男青年问路。男青年用手语回答说不知道。女孩以前学过手语，她忙上前用手语告诉路人正确的方向，并友好地和男青年互留了电子邮箱。第二天，女孩意外地收到了男青年的电子邮件。男青年在邮箱里面介绍了自己的基本情况。女孩看完之后，礼貌地给对方回复了邮件。之后两个人就在 QQ 上聊天，有的时候也一起出来走走。虽然总是用手语交流，但女孩丝毫不觉得沟通有障碍。渐渐的，女孩发现自己喜欢上了男青年。这天，男青年向女孩表白了。女孩惊喜不已，她请男青年给她一些时间，因为她要去说服自己的父母。不出所料，女孩父母得知此事之后大发脾气。女孩告诉他们，她积极、乐观、优秀，比很多正常人强上100倍。过了一段时间，父母不再激烈的反对，他们要求见见这个男青年。这天，女孩带着男青年回家，一路上男青年开心地用手比划着，放心吧，你爸妈一定会喜欢我的，我会告诉他们，我要好好的照顾你一辈子。女孩感动得几乎要流下眼泪。到了家门口，女孩指着男青年对父母介绍说，爸妈，这是我的男朋友。没想到话音刚落，男青年扔下手中的礼品，紧紧地抱住女孩说，原来你会说话。在场的人全都惊呆了，女孩愣了很久才喜极而泣。她没想到男青年并不是聋哑人，更没有想到男青年也一直以为他是聋哑人，但还是深深地爱着他。这样的爱情是那么的纯粹，那么的伟大，不掺杂一点杂质。